新历关北部老街休困日拢有真侪人丁，毋过即马有人讲真水的石板路面，中午即马铺淡仔架，害路面坎坎坷坷，是引起批评。规条石头路即马中午煞去有人铺淡仔架，硬切做两半。毋那安尼，看清楚路面阁空空缺缺，经过乌多摆拢爱特别注意。原底是真有特色的北部老街，即马煞变成一款模样。来个车佚佗的游客看了地海头，这样对可能来的人想说，为什么这个地板会有东一块西一块，就是要铺就是统一铺成这样。觉得这路弄这样子真的不太好，真的。那你觉得应该？因为他说这是铺设一些地下管线的。可是这样不太好看的。对啊，你至少要把路弄得整整齐齐的，它逛起来也是比较有感觉啊。为什么会变做安尼？原来是最近正在进行电火线地下化工程，施工单位对路中挖落去了后，暂时先用点仔架补起来，讲要等规个工程明年完工了后，第二张铺石板仔路。目前现阶段在我们北部老街里面正在实行的是这个共同管沟的部分，也就是电气电缆地下化的一个工程。后续的工期整个完工之后，那也包括现阶段各位看到比较不美观的部分，就是假修复的部分，我们想公所这边会做整体的规划，那把我们北部老街目前现阶段短短的几百公尺比较多种铺面的这个石板铺面，我们会做整体的一次修缮。乡长提出设计图，强调为着要北部老街未来会使更较清气整齐，希望大家搁忍耐一困啊，嘛对用路人讲一声歹势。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